迪丽热巴驾驭花朵裙艷压群芳，网友换成别人穿就成大妈了。迪丽热巴一组米兰街拍曝光，照片中的热巴身穿花朵裙，浅绿色的底色上是玫红色大朵大朵的花儿，看着花色一般人真不敢穿，穿不好就成大妈了。不过迪丽热巴却把她驾驭得很好， S.H.E 线完美展现傲人身材，尽显妩媚迷人。原本庸俗的花裙到了她身上只觉得艳压群芳，白底搭配红玫瑰和绿叶，同样也是难度很大的裙子，腰身也没有收紧，一不小心就会穿成大妈，却让迪丽热巴穿出小清新的感觉。这一件比较时尚抹胸的设计让热巴露出香肩，看起来性感又清新。张馨予曾在坎城电影节穿这样一条裙子，惊呆众人。这不是传说中的红配绿还是小碎花吗？张馨予被嘲笑批注被单。范冰冰的花朵裙却仙气十足，好像花仙子一般，在坎城电影节惊艳了外媒。女星穿花朵裙，你们喜欢谁呢？欢迎留言。